今生有心痛病，前世砍刺众生身体。21，今生常咳嗽，前世冬天给人冰冷食物。22，今生没有儿女，前世杀雏鸟。23，今生多子多孙，前世喜欢救养生物命。24，今生长寿，前世慈心不杀生。好，所以心痛病，像我最有经验，我从10几岁痛到35岁，很简单，因为我曾经打死一只蛇啊，所以各位，一只小小的蛇就会让你受业报啊，所以我痛到出家前这个1个月，我虔诚的忏悔发愿，就没有再痛了。但是这个痛的经验让我永远忘不掉啊！一只小小的蛇，所以砍刺众生的身体，所以各位要劝人家不要，看人家做了，赶快要带着他忏悔。今生常咳嗽，所以给人冰冷食物。所以如果你喉咙不好，多倒热茶，多倒喉咙好的东西啊，供养老人啊，给别人啊。以后各位聪明一点，参加法会的时候啊。做好那个热热的好的，大家喜欢喝的，然后这样以后你生生世世喉咙好，不咳嗽，特别父母咳嗽，你替他做，回向给他，所以各位还造成这个法力不可思议啊。22，没有儿女杀小鸟，佛陀时代也有这个故事，有一对年轻的小国王跟他皇后结婚很久了，都生不出小孩。那后来听说佛陀要到他们国家来弘法，他这个国王很聪明啊，他说啊，跟皇后说，我们就在中间铺个地毯，如果佛陀走地毯，就可能代表我们就会生小孩；如果佛陀不走，因为佛陀有神通啊，可能我们就生不了了。所以他们就准备好，结果佛陀一进皇宫，佛陀本来就有神通，他就不走地毯，走旁边了。那皇后就哭啊哭啊，真的没儿命啊。然后佛陀走过来，当然讲：“哎呀，国王啊，我知道你铺地毯的意思，但我要告诉你原因呢。为什么你们2个夫妻啊出身高贵，但是生不了小孩呢？因为你们2个前世啊也是夫妻，有一次坐一艘船出去。”你们2个很会布施，但是因为大风把你们这个船吹到一个小岛，上面都没有人，因为你们没有东西吃啊，所以你们就专门去捡那个鸟蛋来吃啊。因为捡鸟蛋，然后人家生不出小鸟，所以你们7世没有儿女啊。所以各位基本上就是说，不要去杀害小动物，甚至有蛋的，甚至会孵出小动物的。不能产生自然业报。23，所以今生多子多孙，前世喜欢救养生物命。所以各位太容易了，蚯蚓啊，要被大鱼吃掉的小鱼啊，大麦虫啊，现在很多的蟋蟀啊，那你这边不方便救啊，你打个电话到广州啊，对不对？一只猫70块人民币啊，我不断的在救啊，我打电话我们到印尼啊。一只牛250块美金而已，一只牛，那全世界各地有些很多，到印尼救了更多，印尼有蝙蝠，水果蝙蝠这么大，猴子、蜈蚣，那些都很便宜啊，因为在当地那是原始森林很大，救养物命，特别你女儿结婚了，希望她生小孩子平安，如何放生。所以24，今生长寿，前世慈心不杀生。就像各位今天皈依了，至少这一条戒守着，不杀生不要杀害活的生命。